林真与大结局创死了所有人，郭敬明但凡有网友一半的想象力都不至于被骂上热搜。由于这部剧刚播出的时候是打着原创剧本悬疑权谋的旗号，因此不少人在大结局之前就根据一些预告花絮大胆的猜测剧情走向。但是看了大结局之后，只能说你可以永远相信郭敬明写不好剧本的能力。起初女主云为山刚刚出场的时候，虽然剧里面介绍她只是最低级的刺客，但观众却觉得女主的身份不能这么简单。再加上云为山被刻画得很聪明，还有一些倒扣杯子的细节，以及他身上带着飞鹰配饰，就有不少人猜测他是扮猪吃老虎，可能真实的身份是个大有来头的人。结果到了最后，人家还真就是个普普通通平平无奇的小刺客。还有公家世代守卫的无量流火，一开始因为男主天生体寒的原因，就有人猜测呀，这个无量流火就在男主体内。还有人脑洞大开，说无量流火其实就是石油，藏在宫门后山，能带来巨大能量。甚至还有人说呀，开启无量流火的钥匙就是公子商头上那根棍子。结果所谓的无量流火就是个青铜牌子。以及刚开始的时候，由于公园只夸了两个嫂子都漂亮，再结合预告里他浑身是血躺在床上的画面，就有人猜测弟弟最后爱上了云为山，还为了给他解毒自己以身试毒。没想到啊，最后公园只都是唯爱攻上绝，对云为山就差没赶尽杀绝了，简直不敢想象如果把笔给网友，这部剧会有多精彩，哪像现在这样高开瞎走啊。突然发现怎么今年火的人全都是配角，果然现在的观众主打就是一反骨。从狂飙里张颂文饰演的高启强开始，正式打响了内娱配角上桌的第一枪。明明是个反黑的剧，最后火的却是个黑老大。高启强从一个善良正义的卖鱼小贩，在遭受了很多无可奈何和不公平之后，一步步抛弃自己的底线，慢慢变成让警察都束手无策的黑老大。张颂文既演出了人性的脆弱，同时也揭露了人性的丑恶。然后是陈都灵《长月烬明》里的叶冰裳出圈，冰门正式崛起。在叶冰裳善良的时候，女主欺负她；当叶冰裳不得已变坏之后，女主又成了占据道德高地的好人。难怪不少观众越来越无法共情永远光为正的主角，反倒是喜欢有血有肉有人性挣扎的配角。陈都灵的演技更是让人眼前一亮，就问谁看了还会说她是花瓶。接下来就是《我的人间烟火》里魏大勋饰演的孟宴臣爆火，在男主宋焰的对比之下，孟宴臣清醒克制，深情专一，最重要的是他会拉着女主往高处走，而不是任由她坠落到底层。魏大勋也一改往日综艺里的嬉皮笑脸，演出了一个丝毫不油腻的新中式总裁。最后是《云之羽》里的绝前指一家三口，男女主那边还在搞纯爱，这边却有人均800个心眼子，宫上角和上官浅之间互相利用又彼此沉沦的戏码真的是百看不厌。公园直弟弟吃醋争宠也特别可爱，绝宫小剧场还能再看100集。那么今年你最喜欢哪个配角呢？直到看了韩国翻拍的《想见你》，才知道许光汉30岁演的高中男生有多无敌了。这是天下这扑面而来的青春气息和少年感，哪一个姐姐看了能把持得住？难怪当初许光汉就能靠一个李子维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火遍了亚洲，就连看惯了偶像剧的韩国人都没能逃过。因为我们光汉现在可是国际巨星，李子维他到韩国去宣传的时候，现场迎接他的粉丝大概上千人。而让他爆红的电视剧《想见你》自然也逃不过韩国人的魔爪，早在2021年的时候就被韩国人买了版权准备翻拍。这个消息一出，韩国人也是超级兴奋，纷纷在网络上推荐起自己心中李子维的人选。一开始大家最心仪的人选就是人帅巨火演技好的长腿帅哥李钟硕，当年他演的高中生是多少人心中的白月光。但是韩国制作方却充耳不闻，选择了安孝燮。其实安孝燮在其他电视剧里也挺帅的，尤其是在《浪漫医生金师傅》还有《社内相亲》，因此一时间大家也都可以勉强接受。但是万万没想到啊，安孝燮竟然在拍《想见你》的时候竟然没有逃过韩国空气里的酵母，整个人都比之前胖了一圈，可以说是没有一丝一毫的少年感。而剧情进行到中年李子维出场的时候，安孝燮更是打扮得像个流落街头的乞丐，简直跟原版李子维相差10万8千里。